好，我是送一个生活和奋斗在澳洲的中国大妈。澳洲40到50岁的可以全部去打疫苗了，我今天去把疫苗打了，给大妞烧好饭了，她上班之前可以吃。 What's the rubbish there? Old plastic. 看我今天就穿得很厚，毛衣。Oh, 还有棉袄。 That one's my one. No, you have one, I have one. Oh, you have one too.我要去打疫苗。Bye bye, son. Bye bye. See you later. 我到了这个医院 ，Logan Hospital。看，这个是急诊，这是急诊的楼。这边是他们正在盖的新的还没有投入使用的办公楼。好了，问过他们这边的工作人员了，我要往这里面来。这是他们主要的看病的楼。为什么要给朋友们介绍介绍这个医院呢？我之前读 TAFE 的时候就在这个旁边读 Logan Lee TAFE。 他所在的市区其实已经不是我所在的市区了，布里斯本。现在这个是 Logan 市区，这个市区它的房价非常便宜。看，这里面是有微信号的，一扫就可以了。现在里面已经填满了，我们就只能在外面等。继续再说这边的房价。在零几年的时候，我有一个朋友就是买了 Bronze Plains 的房子，他当时买的这个地呢是将近1000破房，他买的是30万。等到2018年，我有一个朋友想买房。我们那一片他已经卖了很贵了，他就让我帮他看房，我就帮他看了，也是 Bronze Plains 的房。而我给我朋友看的房，他就是在这个 Bennis 这个 Shopping Center 的不远，当时买了才31万。也就是说从2007年到2018年，他们这个区域的房子完全没有涨。为什么？因为它主要是政府安置国际红十字会分配过来的难民。像我之前在 Logan Lee TAFE 读书的时候，我们班上就很多泰国的，还有黑人，他们都是在这个政府的福利房里面住。所以说呢，哈，这边的区之前的治安哈，包括现在的治安它也不好。我有个朋友买的房就是在 Woodridge， 他就讲他们家的院子里经常性的出现死老鼠。这么多年他这个区的房价都没涨，但是最近我又帮另外一个朋友在看房。我朋友的心理价位是36万到37万，我给他看了很多附近的房，也都是最近也都是 auction 拍卖。基本上就是36、37万的房，到最后拍到39万。也就是说从2007年到2018年附近的房价没有涨，但是从2018年到现在目前为止，它的房价在30万的基础上已经涨到了39万。为什么呢？因为我们布村的华人区的周围的房子已经很贵了，有些移民可能他已经买不起了。这边开车到那边也就是差不多15分钟到20分钟吧，很多移民家庭就开始往这个区域来选择。而且这个区域的房子是地势非常大，一般都是1000靠上。我已经在里面排上队了，我就出来继续给朋友们拍拍视频。也就是说这从2018年到现在，这个区的房价哈，基本上在30万的基础上它涨了10万，它的涨幅这几年基本上达到了20%。可能有些朋友说它的官方数据涨得没有那么高，但是其实是哈，它现在就是说挂牌36万、37万你根本买不到，到那儿人都是抢，往上加价直接拍到39万、40万你才能拿到手。我跟着我这个朋友来看房，看了好几套房，就是他就不想加价，他就没有抢到。就是昨天有一个朋友他打电话给我讲，他说宋，你为啥要去买那个大学附近的房子，你为什么不去买 Logan 的房子，就是现在他要我同样的价钱，那边你只能买一个 apartment， 一个小公寓，很小的小公寓，70-80平的小公寓，在 Logan 你就能买一个1000平米带一个 house，大地带的 house。 我就跟他讲你要看需求，因为你40万买的房，他出租可能租金能到350，好点的话能到380、400，这个就是一关。他这个费用还不够他还贷呢。哦，对于我女儿这种人，她的还贷压力会比较大，她并不适合。那我给她买大学附近的房，虽然是小，
但是呢便于出租，除了他的还贷金额，他手上还能落点现金，对于我女儿来说他比较适合。就是在你买房的时候你要看你的需求，你是想让他升值，还是说你想要现金流，你觉得哪种适合你，你就往哪个区域去看。如果你想哦，我又想让它升值，我又想让它现金流，不能说没有，但是呢比较难了，而且你这个投资也可能比较大。像我女儿她刚参加工作，年薪也就是4万多，她也贷不下来那么多钱。看来看去我还是决定第一套房给我女儿买大学附近的公寓，这样子她既可以自住，又可以出租，租金呢还能cover 她的贷款，一举几得。他的租金收入是正现金流的时候，在他买下一次房，投资房，他也更好贷款。排了4个小时的队，现在该我了。但是我想说，我很饿，我现在感觉很饿，早上没吃东西。看我已经打完了，要过15分钟才能离开。他这边其实发的又有水和吃的，我去拿瓶水喝。拿的小饼干，还有水，随便的，这个可以随便喝。疫苗打完了，朋友们看，你从我这个上面看，你都可以看到这个医院的规模它小很多。它这个其实也是劳根很大的医院。我出来了，我看门口没人了。然后我就问那个，我还想给网友们说，没准下午来打好一点，因为现在已经1点多了。结果我问他，我说几点钟你们结束？我想着5点钟。他告诉我还有半个小时我们就结束工作了，2点钟他们就下班了。所以附近的朋友如果想打的话，还是要赶早不赶晚。排队排了4个多小时，将近5个小时，进去打疫苗，1秒钟就一个很小的针，一下进去，我说完了，他说完了，就这么快，等了15分钟，现在回家吃饭了，饿了。刚才我看有个网友留言，就问我说他在布村的北区住，他认为 Village 还有 Townhouse 和 Apartment 价钱一样，为什么我选择 Townhouse 而不选择 Apartment？我就认为当你投资房产的时候，你要问自己两点，你想要什么。像我刚才之前说的，第一，你投资房产是要房产升值，这是其一。其二呢，你想要正现金流。如果你所投资的房产这两点都不能满足你，不管是自住还是投资，都没有必要去买这个房产。像我们布村的 townhouse 还有 village， 据我所知，我们不管是客人还是周围的朋友，只要是买这两种的，没有一个说是过了6年7年以后卖掉他能赚到钱的，大部分是赔钱，能持平他都已经算是很 lucky 很幸运了。第二呢哈，就是说当你买了这个 townhouse 以后呢，他的租金收入基本上也只是能给这个房贷和各种费用持平。最烦的是什么，他的管理，他有那个 manager，它的管理条例非常的多，就像你停车不能乱停啊，凹七八糟的，反正是很多呀，大差不差，那个 manager 都给你贴那个 notice 了。还有呢，就是说townhouse 它的总体来说位置是不错，但是呢哈，并没有像 apartment 的位置那么好，因为 apartment 的大部分是 high building， 它的位置都是在比较方便的地方。如果是对于那些没有车的留学生还有上班族年轻人，他租 apartment 比租 townhouse 更舒服，居住体验更好，他不用打理花园，他也不用操心那个交通啊怎么样，就是说他比较方便了。像 townhouse 呢我也看了，因为我准备给我女儿在大学附近买房，我看了同样的都是两房两卫的 townhouse， 他的费用可能要50万，但是呢 apartment 它就要40万，并且呢 townhouse 就像我刚才说的，它都有 manager 去管理。像我跟我女儿买那种 apartment 的时候，当然了我不会去买那种全新的 high building 高楼带游泳池的健身房的，我不会买那种。为什么？因为我女儿这是投资的第一套房产，我要为她房贷考虑，我要为他的现金流考虑，我要为他看他能不能负担得起考虑。所以呢哈，我会给我女儿选择一个老破小，相对于来说虽然是破一点，但是呢哈，你自己花点钱1-2万块钱给他重新装修一下，这样子居住体验一样是会很好。
就是说哈，我女儿她因为虽然是租住房，但是呢一年以后她就可以出租了。这样子呢哈，就是她的房贷可能一个礼拜也就是，如果是40万，我们首付8万的话，她剩30万多一点，那她的房贷基本上就是350左右。他就是说租出去一间在大学附近，不说是350吧，租个250、260是轻轻松松的。那我女儿一个人还房贷一个礼拜哈，也就是150，就各种费用就下来了。将来就是说他如果是想把这个房子全部出租，那一个 apartment 大家也知道大学附近的租个400、500是很正常的。这样子就是说我女儿除了她的房贷各种费用，她还有相对于一定的现金流，对于小孩子他压力不大。所以呢哈，这就是为什么我来选择 apartment 而不选择 townhouse。 好，谢谢朋友们观看我的视频，如果你喜欢请订阅并点赞，大家拜拜。